婆婆，明天中午你想吃什么？我也菜没了，那去买个西瓜回来吃嘛。要得嘛，明天还想吃点西瓜哟。这瘸子还结得好耶！把这个瘸子渐渐剪了，还要结瘸子。看看这些菜卖了，能不能换一个大西瓜回去？看到还没有摆好生意都来了。这个叔叔买的腾腾菜，腾腾菜和瘸子2块多钱一斤，你们会不会卖？2块钱一斤呢？好，来生意了，来生意了，又挣了2块钱，2块5角钱，娘娘。来，谢谢了哦。2块钱一斤，是优惠了噻，娘娘。腾腾菜那么大一包，这个娘娘买了。这个姐姐又来照顾我们的生意，谢谢了。4块钱那么大一口袋，谢谢了。1块6角钱，瘸子终于开张了。2块5瘸子，呀。2块7角钱，呀。这个娘娘给我买这么大一包瘸子，1块1，1块钱，刚好。不谢，2块钱斤腾腾菜，2块2角钱，差不多。2块钱嘛，好嘛。这一把1块钱装给这个娘娘，卖完道腾腾菜的哈子。茄子2块嘛。茄子2块5，来3块1角钱，这么大一包娘娘。好嘛。米冬瓜好吃，婆婆。拌冬瓜去买西瓜么？3斤2呀，婆婆。3块2角钱一个米冬瓜，3块钱，1块钱斤，你们觉得贵不贵？米冬瓜娘娘来，你来看哈嘛，蒸排骨安逸得很。5角买不到冬瓜，不得卖。终于把那娘娘喊到过来了，冬瓜1块钱斤。好便宜哈。这个娘娘冬瓜煮发肉，你们吃过没得？买不买点冬瓜炖你那个排骨嘛，娘娘？就这儿差不多了嘛。好，1块8角钱，叔。来，谢谢了，叔。要好多发好多，块钱斤买不到，2块，1块5也不卖，4块5角钱，付得起，4块5。来，3块1，3块钱，呀，来了，一下2块钱，婆婆。那么大一口袋瘸子卖给婆婆2块钱。今天才卖那么点钱，还剩一个冬瓜，收起去买西瓜去了。你看这里好多西瓜，买一个回去给婆婆。干货冬瓜60块钱，西瓜22块钱，今天消费80多，都回去了。婆婆，西瓜买回来个了。这王总，你买那么大个西瓜回来呀？婆婆，西瓜大的要甜一些。这么大个小瓜吃得完喽？吃得完了。来，婆婆吃块大的。西瓜甜得好哎。便宜就多吃点嘛，婆婆。这玩意买那么多肉回来哟？没得好多，婆婆。你卖了点菜都不够哦。你不管够不够嘛，你只管吃就是了。婆婆，你先吃到起，我煮饭去了。